后学导读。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为，贤道人。不除妄想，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绝了，无一物。本源自性，天真佛。五音浮云，空去来。山毒水泡，悉出没。正实相，无人法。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绝。顿觉了，如来禅。六度万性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圈。不罪福，无损益。一灭性中莫问密。彼来沉静未成魔。今日分明悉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。唤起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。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，表真圣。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觉根源佛所应。斋月行之我不能。牟尼珠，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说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净五根，得五力。为正难知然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然。水中作业真脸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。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。貌遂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，口称平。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。道者心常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中不逆。三生是智体中圆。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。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过一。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。把火烧天，徒自疲。我闻下士饮甘露。蛟龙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，是功德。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依善谤取厌亲。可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说亦通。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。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，无畏说。百兽闻之皆恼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。天龙即听声心悦。游江海，涉山川。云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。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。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。雅劳毒药也闲闲。我师得见难登佛。多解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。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。于诸龙入何忧喜？入深山，入兰若。层林幽邃藏松下。悠有静坐也增加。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，不施功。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。犹如养箭射虚空。是亦见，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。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琢磨。如镜琉璃含宝月。我今解此如意珠。自利利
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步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野虎袭，两孤金环名历历。不是彪形虚是尺，如来宝藏心中积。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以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去有着空病亦然，还无臂力而投佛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顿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愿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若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故此云溪洒甘露。龙象处踏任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叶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叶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集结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合交涉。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，常湛然。密习之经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止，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或是或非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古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，立宗旨，明明活次朝夕事。第一迦摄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忘本空，有无俱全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过净土光始现，今法双妄性极真。皆末法24众生胡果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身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若在心，殃在身，故须愿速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，无杂树，玉密生尘施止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有，所说非情皆远去。狮子耳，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红。若是也甘竺法王，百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我，
忧行恐落断肠坑，非不非，是不是？他知毫厘失千里，是者龙女顿成佛，非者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好书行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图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同来乘凳觉西行，多年往作风尘客。种姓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汪师公，跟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为了应虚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益依往争得菜。再欲行禅之见利，口中生脸终不坏。永失犯众物无声，早时成佛遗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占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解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鹤日消霜雪。不思议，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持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魂骨退身为足筹，以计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窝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弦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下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预测？大象不有鱼兔精，大物不拘以小节。莫将管线棒苍苍，为了无金为君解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。落在中原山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朝兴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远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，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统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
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。是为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听免红华显神通，得其照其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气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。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练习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，10叩、1叩、再叩、3叩、4叩、5叩、6叩、7叩、8叩、9叩、10叩首。爱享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姓氏吴丽香，姓氏姓氏弟子姓洪氏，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吴丽香，姓氏洪愿将之庭，以上诵经功德，将以上诵经功德功转成，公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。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祖师南海古佛，开古佛，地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咒主，慈悲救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祈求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自首自导，世所至导，正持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吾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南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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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